丁仁杰知道吗？我还没告诉他，你也别告诉他。他刚换了新工作，我不想让他分心。 怎么会这样？有一个多月了，我总觉得隐隐的疼。今天从售楼处出来，不知道怎么了又疼起来，我就来医院了。真没想到，我会得乳腺癌。不要胡说八道。结果不是下周才能得到吗？我觉得是。 你一个现代女性，什么会变得那么迷信啊？不要瞎想，耐心等结果。你要不放心的话，咱们再找一家。我认识一家合资医院的院长。咱们现在就去。老唐，你先别告诉丁仁杰，他这人一遇到大事就慌。